啊，过年了，天增岁，人增寿。也祝你们二老万卷诗书常在眼，一天春色自相来。好好，祝你们万象更新，更上一层楼。谢谢。爷爷奶奶，我跟从容祝你们静悟山川无燥气，虚实畅怀有清闲。好，你们般配，我和爷爷都喜欢。来，红包！谢谢爷爷奶奶奶。可以啊，怎么样，够大吧？该你了。吉祥话那不是张嘴就来？爸爸妈妈，祝你们该吃吃，该喝喝，屁事别往心里搁。种种花，遛遛鸟，开心一秒是一秒。哎呀，绝配！爸爸给红包大国宝。我好久都没有过过这么有年味的春节了。你们家还有什么传统节目？那可是个苦差事。不愧是医药世家。每年都要换新的药卡，蝇头小楷500张，一做一下午，你不会觉得无聊吧？不无聊，这些名字都挺有趣的，我没听说过呢。望月砂，好雅致哦。去异名目，解毒杀虫。是草药吗？不是，那是什么？野兔的粪便。这个夜明砂估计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不行。这个白丁香好，这是丁香花吗？你拿出来闻闻，像不像？不好闻。麻雀的粪便。你别告诉我，这一柜子都是粪便啊！那倒不是，你看最上面那一排，第一个格子，肉苁蓉，跟我同名还不是粪便，我很荣幸啊。这玩意儿治什么的？补中养五脏，益精气，多子。又绕到多子这儿来了。你要不要写字？我写字不好看。没事，我把着你写。是这样吗？这样。古人说的红袖添香，就是这样了吧？你写错了，少了一个字。没错啊，还是这2个字好看。温少卿，你这个臭不要脸的，人从容还没过门你就把人写族谱里，你也不怕人笑话？他说什么意思啊？我不知道。叔叔，你坐。坐，一人一把椅子。死定了！只此一次，下不为例啊！爷爷，我就结这一次婚，当然没有下次了。从容就算了，这个温情和温故又是何方高人啊？哦，对呀。高人谈不上，是我未出世的一双儿女。哎呦，这么快？没有的事儿，没有的事儿。哎，少卿，别乱说话。就是啊，你看把从容吓的。我没乱说。爷爷、奶奶、爸妈，说说，这次过年回来，我带着从容，就是想宣布一件事：我们打算要孩子了。文少卿，你不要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。虽然他现在还没有同意，因为生孩子得合法，我们打算先结婚。我同意。这可以。好事好事，
咱们温家要四世同堂了。赶快把日子定下来，好久见都不等人啊！对，咱们啊列一个宴客名单。我粗算了一下，光云记啊，大概就得20多桌。对呀。要的啊！想把你变成我私有。